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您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新歌《宝宝从天而降》，周深宛如生活中的一道光，将世间的温柔照亮。秋风起，秋潮涌动，处处都是好风景，时时都有宝藏男孩周深的好声音。生你说多好啊，深深的新歌《宝宝从天而降》，我又有新歌听了。此生遇到最会唱歌的小百灵真好，每天都在听深深的歌，听不够。深深和他的歌声一样，是生活中的一道光，将世间的温柔照亮。秋风阵阵，秋风送爽，在这美好的时光里，勤奋而励志的宝藏男孩周深为生米送来一个又一个惊喜。电视剧《乔家的儿女》热播，周深演唱的主题曲《生活总该迎着光亮》，你听了吧？多想一抬头看见你微笑的脸庞，多想你能够把喜怒哀乐对我讲。周深真的是姻缘大户，姻缘专业户，新歌时而温柔，时而激昂，有没有被鼓励到？多想一路上包容着温暖的体谅，多想一放下世界就还给你梦想，多想你知道爱就在我心底流淌。生活总该迎着光亮，再跌跌撞撞也要坚强，数着流星降落你肩膀，而我一直陪伴在你身旁。是啊，生活总该迎着光亮，而宝藏男孩周深何尝不是生你生活中的一道光。生你说，周深温暖人心的歌声极具有故事的叙说感，光听歌就能体会到深厚的亲情了。一曲入魂大约说的就是如此吧。周深的歌声温柔又不失力量，太好听了，这歌听着就让人充满力量，充满希望，听着听着眼泪都出来了，越听越爱听。周深的歌声就是生活中的一道光，将世间的温柔照亮。生活总该迎着光亮之后，周深的舞台版见光之翼，平凡之路你听了吗？还有带着新尾巴的大雨，每一首歌每一个舞台都是惊喜。而更让网友和粉丝生米惊喜的是周深的新歌《宝宝从天而降》。生米开心地说，我入坑是因为身骑白马和雪落下的声音，当时就感慨怎么会有这么好听的声音，没想到，真的没想到，茫茫人海里机缘这么巧合就能遇见周深。从那时起，我就似乎忘记了时间这回事，宛如住进了浪漫与霓虹交织的城市。是啊，这位生米说的真好，新歌《宝宝从天而降》，周深的歌声又响彻在耳旁，刻在我心底的名字又在闪闪发光。我就希望你闪闪发光的同时，也要平平安安，健健康康。小编注意到有一位生米动情地对周深说，我粉了你7年了，见证了你的一路成长，见证了你的努力和风风雨雨，你热爱唱歌，为此付出了很多，也给我们带来这么多惊喜，我们都很喜欢你。如果你感觉累了，感觉辛苦了，那就转过身来，你的身后有700多万生米在默默地支持你。虽然我们不够强大，不够温柔，也不能给予你什么，但是我们会用全身力气给你鼓掌，给你加油，我们时时都是你的避风港。哇，好感人啊。周深宛如生活中的一道光，将世间的温柔照亮，而700多万的生米是周深的避风港，这双向奔赴的爱真的好暖好棒。一位成都的生米说，我去过周深在重庆的念念青春录制现场，深深真的好温暖好阳光。这几天成都一直在下雨，成都的周末离不开雨伞，而我们听你的歌已经成了习惯，我们离不开周深，周深的歌会时时响在我们耳旁。而一位河北的生米也有话说，工作跨省通勤是什么体验？我住在河北廊坊，在北京上班，每天在路上的时间有5个多小时，早上5点起床洗漱出门，你可以吗？我可以，因为周深真的是生活中的一道光，将世间的温柔照亮。在路上我听周深的歌，每一次都会激励到我，让我燃起再坚持的希望，让我的心力又充满了力量。小编看到出来也体会得到，这位生米有着颇多的感慨，周深的新歌《宝宝从天而降》，这是无比美好的事情。我真的超级喜欢周深的少年音色，真的很少有人是这个音色，那种少年才有的意气风发，风流倜傥，太美了。我的路上始终有周深的歌声陪伴，我的路上有歌声也有光。
周深新歌《生而为营》上线，滚烫的心，骁勇澎湃，生而强悍，燃了，太燃了。周深的新歌宝宝之一《生而为营》燃情上线，谁听了不说一声真好听。秋风至，秋雨霏霏，秋意萧瑟，是谁发出了何时秋风悲画扇的感慨。其实你不必感到凄凉，不必感到冷清，因为还有很多东西等着你去观赏，等着你去倾听，比如周深的歌声。只要心里充满希望，就能看到前方的光亮。恭喜恭喜，宝藏男孩周深卡点成功。周深古装翩翩，身姿惊艳，闪亮登场，歌声超然，瞄准了方向。别管我多疯狂，倒数的冥想引爆出这一枪，任我快如箭一样飞起来，让血脉拖着心跳来见胜败。我要生而为营，不败，淌着热血，一望无碍，就算伤口展开燃了，燃了。小编左手扶麦，一边听一边用右手拍案，没错，虽然激动，但还是分得清左右手。右手拍案，口中大喊，周深这造型让人不淡定了，实在是太好看。周深的这首歌堪称本年度最燃最激情澎湃的歌曲之一了吧，还是谦虚点，低调一点，在此处加上之一，堪称本年度最燃最激情澎湃的歌曲之一，低调点，低调点。小编一边听一边继续拍案，激动的一直听一直听，不知听了多少遍。我要生而为营，不败，我要生而强悍，不败，滚烫的心，骁勇澎湃，听我生而为营，呐喊着歌声太激昂，太让人激情澎湃了。果然，谁听谁知道，能战胜周深的只有下一个周深。我要生而为营，不败，我要生而强悍，不败。听着周深如此激昂流量的歌声，拍案已经无法宣泄激动的心情。我要生而强悍，不败，滚烫的心，骁勇澎湃，听我生而为营，呐喊时啊。听着周深如此激昂嘹亮的歌声，拍案已经无法宣泄激动的心情，跺脚跺脚，一直跺到脚麻。周深说，希望这首歌能让你在任何累的时候，沮丧的时候，都能斗志满满的面对一切，我们都生而为营。众多网友和粉丝声迷也纷纷上线，周深唱歌时伸手的动作真好看，来抓我呀，来抓我呀，生米在这儿呢。生米说，我也是 ITOO， 我可以假装和你一家人吗？其实不用假装，完全不用假装，原本深深米米就是一家亲。是啊，秋风至，秋意萧瑟，其实你不必感到凄凉，不必感到冷清，因为还有很多东西等着你去观赏，等着你去倾听，比如周深的歌声。生而为营，生而强悍，只要心里充满希望，就能看到前方的光亮。也许情绪低迷，也许情绪持续低迷，那就一定要来听听周深的生而为营，值得你去倾听。听得出来，完全听得出来，只要听就能听得出来，周深的歌声里蕴含着强大的能量。他的歌声里有故事，他的故事里有激情。他生而为营，不败，他生而强悍，不败，滚烫的心，骁勇澎湃。其实你不必感到冷清，还有很多东西等着你去倾听，比如周深的歌声。听我生而为营，呐喊好燃好燃，瞄准了方向。别管我多疯狂，倒数的冥想引爆出这一枪，任我快如箭一样飞起来，真的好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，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哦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啦，拜拜。